我那养乌龟的好邻居送了我20多条观赏鱼。好了，这下家里面又热闹起来了。事情是这个样子的，前天晚上呢，有一位业主在业主群里面问有没有人要观赏鱼。我一看，哎，我想要啊。然后呢，我就联系了这位邻居。然后这位邻居说，龟都冬眠了，要不然我都想喂龟了。我一看，居然是一个龟友。然后我跟他说，我也是养龟的。他说，我知道你，小江。我的妈呀，我寻思我的名气就这么大了吗？我突然想起来，在很久很久以前，有一位邻居在我的小黄鱼买过我的闲置，但是我们只是在小黄鱼交流，并没有加微信。我想肯定就是这位仁兄了吧？我一问，还真是。这位邻居要送的鱼有天使鱼和红头立关刀。天使鱼我倒是认识。但红头立关刀我以前连听都没听过。然后我上网查了一下，发现这个鱼居然这么好看。它真的能长成这样吗？有没有了解这个鱼的朋友，可不可以告诉我这个鱼要怎么养才好呀？于是我决定单独把它们养起来。那因为家里的龟缸呢比较有限，所以说呢我只把那个红头立关刀单独养起来了。这些苹果鱼呢还是放在了龟缸里面。不过之前呢也和这位邻居说了，我是要放在龟缸里面的，如果你要是建议的话呢，可以送给其他的邻居，因为我不能保证它零损耗啊。然后邻居说，哎，没有没关系，你放吧。不知道是不是我养的龟战斗力都太差了，过了2天以后，这些小鱼还是安然无恙。这个莫大看都不看他们一眼啊。还有很久都没有跟大家见面的小左罗和小右罗，他们好像根本都看不到这2条鱼耶。看起来大家都是各玩各的，互不打扰。这边的花龟三兄弟在刚把鱼放过去的时候呢追过一段时间，但是呢也追不上，后来慢慢就放弃了。不过呢有危机意识的小鱼还是知道躲起来的。这些红头绿关刀呢我就单独给它养起来了。我在网上搜到的图片是这个样子的，不过他们现在看起来就平平无奇，我也不知道他们会不会长到那个样子，我也不太懂鱼啊。最后感谢邻居送我的鱼。好了，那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期再见喽。